各位弟兄姐妹平安，每一次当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敬拜他的时候，就是我们要重新得力的时刻。因此让我们带着渴慕的心来到神的面前，用心灵和诚实来敬拜。即使旷野道路向你屈膝，更多寻求你的心意，就牵引我贴近你。无论高处低处，渴望能重新得力，倾倒你的火焰，让灰烬能再次燃起，成为焚烧的生命。求你点燃，点燃我们起初为你火热的心。祝你打开天门，焚烧炼尽我。
我们来到你的面前，神啊，我们要承认你掌管在我们生命中的一切。主啊，无论我们在怎么样的境况里面，主啊，我们相信你都与我们同在。是的，神啊，求你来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时时的来寻求你，让我们能够更多更深的来认识你，来经历你这位又真又活的神。神啊，当我们疲乏无助的时候，让我们能够在你的同在里得安息，让我们也被恢复，也被更新。主啊，愿你更多的来点燃我们心中对你的渴慕，让我们的生命能够竭力追求圣洁，成为荣耀你名的器皿。愿神来使用我们，差遣我们。谢谢神，我们这样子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弟兄姐妹平安，我们今天再次来经历神对我们充满恩典的一天，阿们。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经文啊，今天的经文是在尼希米记第一章的1-11节，让我们一起来领受今天神所赐给我们的玛拿。哈加利亚的儿子尼希米的言语如下：亚达薛西王20年祭司流月，我在苏珊城的宫中，那时有我一个弟兄哈拿尼同着几个人从犹大来，我问他们那些被掳归回剩下逃脱的犹大人和耶路撒冷的光景。他们对我说，那些被掳归回剩下的人在犹大省遭大难，受凌辱，并且耶路撒冷的城墙拆毁，城门被火焚烧。我听见这话就坐下哭泣，悲哀几日，在天上的神面前进食祈祷说，耶和华天上的神，大而可畏的神啊，你向爱你守你诫命的人守约施慈爱，愿你睁眼看侧耳听你仆人昼夜在你面前为你众仆人以色列民的祈祷，承认我们以色列人向你所犯的罪，我与我父家都有罪了。我们向你所行的甚是邪恶，没有遵守你借着仆人摩西所吩咐的诫命、律例、典章。求你纪念所吩咐你仆人摩西的话，说你们若犯罪，我就把你们分散在万民中，但你们若归向我，谨守遵行我的诫命，你们被赶散的人虽在天涯，我也必从那里将他们招聚回来，带到我所选择立为我民的居所。这都是你的仆人，你的百姓，就是你用大力和大能的手所救赎的。主啊，求你侧耳听你仆人的祈祷和喜爱敬畏你民众仆人的祈祷，使你仆人现今亨通，在王面前蒙恩。我是做王久正的。哈利路亚，感谢赞美神。每次读到尼希米记的时候，真的巴不得我们在这个时代里面有更多像尼希米这样啊，一个训练非常扎实的双职侍奉者。这个时代需要非常多的双职侍奉者被主来兴起啊。什么叫双职侍奉者呢？就是神呼召你有一个啊职场上的呼召啊，但是神同时又带领你、装备你，也积极的参与在教会还有神国度里面的建造。我有一个好朋友啊，他啊是一位牧师哈，啊，他也是一位布农族的牧师哈。那他以前其实长得很瘦啊，但结婚之后就变胖了哈。那我以前就说，哎，你怎么这么瘦哈？你的力气为什么这么大哈？他说，因为我们布农族的人很好辨认，他们都身高不太高，但都却有一双非常短小、结实、精干的双腿哈。啊，像他的腿啊，就是哇，都是肌肉哈。啊，这个给我很深刻的印象哈。其实身高不一定要高，但是两只脚非常的扎实，他就可以站得非常的稳，他就会非常有力量。很多时候也是一样，双职侍奉好像两只脚一样。我们一方面恳求主，他既然呼召我们在职场上为主做光、做盐、做见证，就恳求神让我们在职场上有恩宠，在职场上得到机会，在职场上我们要好好的来忠心服侍。啊，并且能够把荣耀归给神。同时呢，我们在教会里，我们在神的国度的计划里面，我们同时也是一位被神预备好的，对于真理、对于神的话语、对于圣灵的启示啊，都有经过训练，都有经过这些栽培，以至于我们也可以啊，在教会和国度里面为主来摆上我们的一切哈。因此，我们看到尼希米的时候，真的是巴不得越来越多弟兄姐妹愿意成为一个被训练忠心的扎实的双职侍奉者，阿们。盼望你们有像尼希米一样这样的一个恩典。
那我想尼希米他能够当到王的酒政是很不容易的，因为这位国王亚达薛西王呢，他这个生性可能比较多疑，因为他的父亲就是大名鼎鼎的以斯帖的先生亚哈随鲁王。亚哈随鲁王后来是有天在王宫里面睡觉的时候，被他的一个大臣把他杀死后来就产生王子之间的内乱战争，到后来这个亚达薛西王才登上王座因此呢，对他来讲他是一个可能比较没有安全感的人。再加上那几年，就是尼希米在当酒政那几年中东地区有很多的叛变都在打仗这个对王来讲都是很大的考验伴君如怎么样，如伴虎要当到王的酒政是王非常亲近的大臣，他平常要协助王办理国宴最重要是要帮王喝喝看这个酒有没有毒他是一个王非常信任的人我想他能够做到王的酒政，一定在职场上有他的卓越之处也有他的一些男人可贵之处但是我们看见呢，一个这样的王的酒政他同时对于神的话语他有非常好的装备。我们看见这个尼希米的祷告，其实他是快速的使用四段的旧约的经文来作为他的祷告的一个重点，而且都非常集中这些神学的主题，代表什么尼希米他其实是非常用功的，他对于神的话语，他对于能够来明白神的心意以及能够认识神做事的法则，他是非常非常下功夫的一个人。弟兄姐妹，也只有这样的人是神非常乐意使用的人，也是神会验重的人。神要使用这样的人来为他建造城墙，堵住这个世代的破口，你愿意来回应神吗？那你就真的是需要也在真理的造就，还有在祷告里面对圣灵的经历，以及跟其他的弟兄姐妹同工，能够同心合意来建造神的城墙，这样神才会使用你特别我们可以留意到因为可能大部分弟兄姐妹读经不像我们研究圣经人会看得比较细，尼希米所挑选的这四段旧约的经文都是跟雕刻偶像有关的因此尼希米为什么在第一章里面特别用雕刻偶像的经文来作为一个祷告跟悔改的经文特别是他的这个尼希米记第一章第一节，亚达薛西王这个中文有，但原文是没有的故意漏掉。然后呢，他最后一节说，我是在王面前做酒政的王这个字他的原文是这人，也就是说一个看起来好像靠王吃饭的人，但是呢，他知道在神面前王不过是这人因此呢，他让自己避开雕刻偶像这样的试探他不是靠王过日子的人他在神面前有这样的一个认识。再来呢，我们透过第九章尼希米带领百姓向上帝悔改的祷告文里面，第九章里面尼希米就指出一个重点，以色列人之所以这样反反复复不断的背弃神，然后被仇敌攻击的时候又向神求救，那神就赦免他们让他们离开仇敌的攻击，可是他们只要一离开，他们的问题跟麻烦，他们立刻就背逆神，就开始建造自己的城墙，建造自己生命中可以依靠的安全感跟偶像来取代神。这一次也是一样建城墙没有什么不好，但建城墙的动机如果不是神喜悦的，那神就会任凭他被仇敌烧毁，被仇敌破坏因此对尼希米来讲，他有一个神学洞见，就是他看见其实神在乎的还不是有没有城墙，而是这些在苦难当中和试探当中的百姓是不是愿意以神为他的城墙不然建造城墙也会成为百姓的偶像。弟兄姐妹，因此我们要一起来祷告。我想在这个世代里面，神在呼召许多双职侍奉的弟兄姐妹一起起来建造城墙，一起起来建造教会，一起起来建造神的国度。你愿意成为一个这样的人吗？好不好，我们都一起起立，我们举起祷告的手，求主帮助我成为一个忠心踏实在教会跟职场里面都有见证的双职侍奉者。我们举起手来说，神啊，我在这里，愿你兴起我，如同兴起尼希米一样。我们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使用每一位弟兄姐妹今天再次被你的话语点燃，
今天再一次被你的话语来呼召，让我们在职场、在教会都忠心的、踏踏实实的，成为一个有装备、有见证、哦有见识的人。哦，主让我们两只脚都平衡，两只脚都强壮有力。我们赞美你，哈利路亚！希望更多的人与你，以及更多的人能够来见证。是的，亲爱的主耶稣，我们来到你的面前赞美你。主啊，谢谢你舍命的爱，让我们能够成为神的儿女。主啊，我们要常常的来宣告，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耶稣基督在我里面活着。主啊，你赐下圣灵给我们，让我们的里面充满了圣灵的大能。因此求主你来帮助我们，忠心在你所托付给我们的职分，不管是在教会或是在职场。主啊，让我们能够认真尽责的去做每一件事情，然后用你所赐给我们的恩赐，主啊来荣耀你。我们做不是为了讨人的喜欢，乃是要讨你的喜悦，为的是要荣耀你的名。主啊，求你帮助我们时时遵行你的话语，能够活出属神的生命，在有真理跟圣洁来彰显在我们的生命，使我们成为你美好的见证。谢谢神。主耶稣，谢谢你拣选我们在这个职场，谢谢你拣选我们在你所预备的教会。主啊，我就是祷告，无论我们遇见任何人，主啊，是工作也好，是服事也好，主啊，真的都是带到你的祭坛前。主啊，愿你来使我们成为那活祭，馨香讨你悦纳。主啊，你说你所求仆人就是他忠心良善有见识。主啊，我祷告你真的让我们是忠心良善有见识。主啊，洁净我们的心，让我们把所有的事情都带到你的面前。主啊，蒙你的喜悦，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 Amen。 感谢主，愿意有更多人在职场上踏踏实实的忠心的为主做见证。但同时我们也要祝福弟兄姐妹，所有的尼西米，求主赐给我饥渴慕义的心，对神的话语有火热的心，愿意被装备被造就，免得你辛苦所建出来的城墙神看不上，神不喜欢。有的人拼命的去建造，为主建造城墙，结果城墙上面他就雕刻了12个 Hello Kitty 啊，或是雕刻的12个金元宝，你说你为什么这样做呢？他觉得这样可能比较能够吸引人哦。这代表怎么样？就他没有接受真理的建造，他不明白神要的是什么。因此，我们恳求主来祝福每一个尼西米，在主的话语和真理的造就上，大有渴慕之心，求神燃起他们的心，渴慕真理被造就。我们同声开口，为他们来祷告，也为自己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赞美。主啊，求你赐给我们对你话语有更多渴慕的心，能够沉浸在你同在里，愿圣灵来天天充满浇灌着我们每一个人，使我们灵能够饱足满意。也求主让你话语更多眺望点燃我们的心，渴望透过你的话语让我们的心火热起来，为你而燃烧。谢谢耶稣。是的，主啊，你说你的话语就是真理，就是生命，那遵守你道的人对你的爱就达到完全。主啊，求你在那话语中间那赐人智慧和启示的灵赏给我们，让爱神的心和渴慕神话语的心天天都加给我们。主啊，你是我们单单所祈求，主啊，求你让我们给我们一个对的态度，使我们能够大大的与你来对齐，在你的话语中我们被你成全，被你恢复。主啊，让我们能够成为渴慕遵行你话语的人，我们将我们的灵命增长都交托在你的手中，求你让我们达到对你神丰满的认识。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是的，最后我们要来祷告，因为我们生命中都有偶像的试探。对于一个王的纠正来讲，很容易王就成为他的偶像，因为他这一生好跟坏都跟这个王有关系，他看王的脸色吃饭。弟兄姐妹，很多时候我们在职场上，我们要来求神怜悯我们，到底是耶和华的灵在引导我，
还是我们老板的灵在引导我呢？到底我们是把王的宝座让给上帝，还是让给我们在职场上的这一些权势者呢？我想我们都需要求神保守我们有一个清洁的心，远离雕刻偶像的试探。王不过是这人，真正做宝座的，真正呼召你进这个职场是谁？是耶和华你的神。我们同心举手来祷告，恳求主保守我们清洁的心，远离偶像的试探。哈利路亚，主我们赞美你。来到你的面前，恳求你掌管我们的心思意念，让我们在每一天在你的面前主啊读你的话语，让你的话语来引导我们的一天，也用你的话语来炼净我们的行为，使我们有清洁的心，正直的灵。也求主保守我们远离一切偶像的试探，让我们单单的遵从你这位独一的真神。谢谢主。主耶稣，我就是到你的面前来说，主啊，帮助我们悔改，主啊，任何我们把它看作圣为你的，帮助我们回转向你，主啊，一切的名誉、金钱，主啊，一切的成就、关系，主啊，如果胜过你的，主，我们就在你的面前悔改，再一次尊你的名为圣，主啊，帮助我们快跑奔向你，远离一切的罪恶跟试探，主啊，给我们一个灵，就是快跑的跟随你、渴慕你，主啊，我们赞美。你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 Amen。 是的，求主自己再一次点燃每一位尼西米的生命，一起来建造，求你点燃，兴起我的生命，成为